要从诗篇九十一篇，从其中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对我们所启示的真理。我想弟兄姐妹，我们都有一个很真实的一个感受，我们今天活在一个充满了忧虑跟不安的一个世代的里面，在我们生命当中很多的困难一波接着一波不断的在冲击着我们的生命。例如在我们周遭的环境，我们看见经济非常的低迷，失业率非常的高，在这段时间在整个新闻里面引起大家的心中的一个恐慌，在韩国有一个严重的疫情叫做中东呼吸道综合症，到目前为止夺去了许多人的性命，这样的疫情也不断的在蔓延当中，不仅是让韩国人觉得人心惶惶，也让许多的国家也非常非常的惊慌。我们也在电视上看到有年轻的艺人因着肝癌离开这个世界，一个震惊社会的一个刑事的案件，一个国小的女学生惨遭割喉身亡，这些种种的疾病、意外跟不幸似乎离我们非常非常的靠近，人们充满了不安、忧郁跟恐慌，以至于在现在的这个社会里面产生了许多关于在精神方面的一些状况。这样的情况不只是在社会当中是非常的普遍，在教会里面我们也似乎看见许多的弟兄姐妹也患上了关于在精神方面的疾病。今天的弟兄姐妹，今天的信徒的生活一样充满了许多的困难跟挑战，但是我们今天要思考的重点不在于说为什么我们会遇到这些的挑战跟困难，而是究竟我们的信仰如何帮助我们在这样的一个困难当中，帮助我们去面对我们生命当中许多不同的逆境。在今天我们所看的诗篇九十一篇，就是有一篇由疫病，他们就是这个诗人他经历了这样的一个疾病的过程当中想到逆境的一篇诗篇。诗人在这个疾病的当中经历了神的恩典保守跟医治之后呢，写了一篇信仰的韧性。有一位旧约的学者叫Marvin Ted， 他曾经说过这个诗篇呢，可以把它分析为是一个对唱的诗篇。我想我们可以从投影片上面来看，这边分成甲乙两方相互的对唱。在这个相互的对唱的一个过程当中，一方面呢是有一种韧性的意义，对我们信仰的一种韧性的意义，另外一个由经历神拯救的人在这个过程当中向别人来做见证，另外一方面也有一个教导的意义在里头，让甲乙双方都互相的来向对方肯定这位神是一位全能的神，是一位全能的保护神，而激发起对这位神全然的信靠。在我们今天所看到的这个诗篇九十一篇里面，我们看见我们每一个基督徒信靠神的儿女，虽然我们不能够避免生命当中遇到患难，但是这边却给我们一个保证，是我们能够住在全能者的印下得蒙保守。今天我们就一起来思考，这是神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应许。当我们面对到我们生命这些诸般的患难困难的时候，我们可以住在这位全能者的印下，来得蒙他的保守，来领受他的恩典。那我们要思考一个住在全能者印下的人，我们要如何得到神的保守？是怎么样的人能够住在全能者的印下？那我们在这全能者的印下，我们又能够得着哪些方面的保守？我想这是在我们今天这样整个信息里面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思考的方向。我们不再把焦点放在为什么我们会遇到这些事情，而是我们把重点放在当我们面对到我们生命当中这极多的患难的时候，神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应许，是我们可以住在全能者的印下。所以接续我们要透过今天的信息，我们一起来思考跟学习。我们求神帮助我们能够借着这样的信息，在患难中我们的信心再次的被提升，我们的生命再次的被眺望起来。接续我从三个方面，我们跟弟兄姐妹一起来思考今天的主题，住在全能者的印象。
第一个我们要来学习要来思考的，就是我们对于神给予我们保守的应许要有一个正确的认识。谈到今天这个诗篇在我们今天的应用，我们必须要先明白诗人他的经历、他的韧性跟他感恩的内容。否则如果我们从单从这个表面我们去看这个诗篇，我们很容易会误会神在当中的一些应许。因为从这整个诗篇来看，神向属他的人应许，他们似乎是对他应许说他们不会遇到这些瘟疫啊、这些疾病，不会遇到这些困难。但是就整个诗篇来讲，是否保证信靠神的人我们不会遇到这些事情呢？所以今天我们第一个部分，我们先首先要来厘清到底神对我们保守我们这样的一个应许的一个正确的认识应该是什么。第一个我们要认识的是，今天信靠神的人不会避免苦难。从这整卷的诗篇的角度来看，神从来没有保证信靠他的人不会遇到困难。我们也可以从上下几篇比较接近的诗篇里面，我们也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重点。在诗篇88篇提到的就是一个患了一个极大的一个疾病的一个诗人所写的内容，里面刻画了他当时的一个痛苦的一个情况，甚至他在这样一个情况当中，他落到一个极度的绝望里面，他向神呼喊。在88篇的14节这边讲到说，耶和华，你为何丢弃我？为何掩面不看我？接续我们看到在89篇也是一篇在困境当中向神带出的一个呼求。好，他是回应神对大卫的应许。大卫正在一个苦难当中，正在一个患难的当中，对神发出一个质疑，就是但你恼怒你的受膏者，并丢掉弃绝他。接续我们看到在90篇里面，我们一样看到一个神重用的仆人摩西，他的一生也在许多的一个患难跟困苦当中。在90篇的15节，摩西在这边向神做一个祷告，他说，求你照着你使我们受苦的日子和我们遭难的年岁叫我们喜乐。他一生服侍神，任劳任怨的带领以色列百姓出埃及，但生命当中有许多的挫折跟困难，他一生并非是平顺的。我想在圣经当中有非常多非常多这样子的一个经历，这样的一个生命的一个过程是可以让我们去思考的。所以我们看见在91篇里面，作者本身也是一个经历许多患难，甚至经历了很多的一些疾病痛苦的人，所以他才会发出说，耶和华是他的避难所，是他的山寨。所以他也求神救他脱离捕鸟人的网罗跟毒害的瘟疫。如果他在一个平顺的一个环境当中，他不需要对神带出这样的一个祷告跟呼求。所以我们看见他也是在这样的一个患难当中去经历神非常大的一个恩典，经历神非常大的一个作为。在这里我们看到另外一个对比，在路加福音的第22章，我们看到我们的主他在世上也面对了许多的困难，甚至在他的生命当中遇到一个极大的患难，他要面对十字架的苦悲的时候，他的心里面依然也有那样的一个挣扎，他心里面也依然对天父发出了这样的一个呼喊跟这样的一个祷告。他曾对天父说，他说，父啊，你若愿意就把这杯撤去，然而不要成就我的意思，只要成就你的意思。有一位天使从天上显现，加添他的力量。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的主面对了很大的试探，他可以用各样的方法让他脱离这样的困境。其实在整个过程当中，他可以用很多的方式，他不需要成为受苦的弥赛亚，他可以成为经济的弥赛亚，他可以成为宗教的弥赛亚，他成为这样的弥赛亚都可以让他避免经历这些痛苦的这样的一个过程。但是他知道天父的心意呢，是要成为受苦的弥赛亚，借着受苦来成就天父的救恩的计划。所以我们透过耶稣对后来对撒旦的回应，我们也看到我们今天这个诗篇的思想不是指属神的人不会遇到困难，我们肯定我们一定会遇到，但是我们不要在当中试图去试探神，试图用人的方法，试图用人的做法，
试图的去避免这样的一个过程，而是专心等候神，来经历神的保守。弟兄姐妹，我们的信心不是建立于在一个顺境。我常说，我们进入在这样的一个信仰里面，我们不是在找一份精神的寄托。我们的信仰不是一份精神的寄托，而是一个生命的经历。乃是你要用你真实的生命去经历这位神的信实，经历这位神的真实。所以我们的信心不是只建立在顺境，我们的信仰不是一套财富、健康、繁荣的神学。甚至耶稣也曾经提醒过他的门徒，跟他的门徒说，我将这些事情告诉你们，是要叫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在这世上你们有苦难，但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了世界。所以耶稣要我们在困难当中是有真实的信心跟仰望跟依靠。包括神重用的仆人保罗，他也有他生命的难处，他曾经三次求过神将他身上的那一根刺离开他，但是神没有拿走这根刺，神只跟他说，我的恩典够你用，我的能力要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所以保罗说，我更喜欢夸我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能够来覆庇我。从以上我们看见这些种种的神所使用的这些人的生命的经历，我们看见他们对神的信心不是建立在所谓的顺境上面，而是对神主权的完全的肯定，相信在任何的处境当中神与他们同在，好让他们在神面前站立的稳，这就是他们真实的信心的表现。这是让我们看见的一个真实的信心的一个生命的见证。所以第一个，我们看见一个信靠神的人是不会避免苦难，但是在苦难当中我们真实的经历神的恩典跟作为。所以第二个部分，我们要来思考对于这神的应许一个真实的一个真正的一个认识。第一个部分就是在苦难中我们可以真实的经历神的恩典。所以我们不会保证我们不会生病，所以我们不会保证我们不会遇到这些的困难。当然我们可以祷告，我们可以求神怜悯，我们可以求神更多的恩典，但是我们在当中我们却要学习一个很重要的功课，就是神的主权。神在他的子民的身上有绝对的美意，但是这个美意不见得是透过医治来成就。所以这个诗篇没有保证属神的人不会生病，而是保证在患难当中我们可以来投靠我们的神。所以我们今天真正在患难中得胜的是在困难当中我们的心灵得到健康，让我们真正重视的，让我们真正在神面前祈求的，那是在患难当中真实心里的平安。所以我们如果在患难当中我们只求外在的层面的平安，我们会忽略神真正要给我们所经历的恩典跟祝福。所以当我们要来认识神的应许、神的保守之前，我们要先认识，真正认识神的应许的真正的内涵、真正的这个意义跟精神，帮助我们能够有能力来面对我们生命当中的每一个挑战。我想这才是这个信息当中、这个诗篇当中真正要帮助我们去认识、去了解，也是神真正要给我们的应许。所以首先我们说，我们要住在全能者荫下得蒙保守。第一个，我们要对神的保守的应许要有一个正确的认识，以至于当我们在面对患难的时候，不会因为我们错误的理解认识而导致我们的信心产生了更大更大的一个困难跟挑战。接续我们要一起来思考，既然我们正确的认识神给我们的保守的应许，接续我们要来了解、来认识的就是，到底什么样的人可以来领受神的这样的一个保守的应许？是不是所有的人都能够来领受这样子的应许？我想在今天的诗篇里面，这个也是我们的一个很重要的思考。在今天的经文里面，我们看到能住在全能者荫下的人，是一个必定与神有着紧密关系的人，在他的生命当中拥有一些属神的人很重要的生命的特质。我想今天我们也再次的看我们自己的生命，我们在座弟兄姐妹，我们都说我们是一群认识神的人，我们是一群信靠神的人。
这样的认识，这样的信靠，当我们的生命当中面对到一个极大的患难的时候，这样的认识，这样的信靠，足不足以能够帮助我们去胜过我们生命当中的种种的患难？我想这是一个很重要很重要我们要去思考的重点。所以接下来我们要来看什么样子的人能够得蒙神的保守。第一个，在今天的经文里面，诗人特别的来告诉我们，这个人必定是一个爱慕神并且真实认识神的人。在第十四节这边指出，蒙神保护的人是一个怎么样？专心爱神的人。我非常喜欢专心这两个字。我们可以爱神，但弟兄姐妹，我们真的专心爱神吗？在旧约里面有一个人物我非常的喜欢，叫做迦勒。神对他一生的一个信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注解，他是专一跟从神的人。他是一个专一跟从神的人。我们常说我们爱神，我们是不是能够专心的爱神？在这边讲到专心的爱，那个爱是不是我们平常所理解的那样的爱？这个爱是有一种恋慕的一个意思，是一种喜悦、渴慕跟一种依恋的感情，是一种你随时随地会去想到，你随时随地会去思考我与他的关系，随时随地我会去思考到底我们的神喜悦的是什么。所以这个词也表达的相恋的，就是恋爱的爱，彼此爱慕的情人之间的那样子一个紧密的一个关系。我常说这个男女在谈恋爱的时候，很多事情是旁边人不能理解的，但是两个人他们很能够享受那个彼此爱慕、彼此恋慕的那种感觉。我常说两个在谈恋爱的人，很多时候他们的一些对话我们都觉得不太有什么样的内容跟营养，但是他们却乐在其中。好，例如说今天打个电话问对方中午要吃些什么，好，那对方就说我今天中午吃便当，他就问说那你吃什么便当，好，那我说我吃排骨便当，好，那那个排骨是用炸的还是用卤的，好，那有哪一些配菜，好，有没有吃些什么。有时候你在旁边听到这些对话，你都会觉得非常的没有内容，非常的没有营养。可是就这两个在谈恋爱的人来讲，他们真的乐在其中，他们相互的恋慕，他们真实的渴望了解认识对方，期待对方好能够了解，能够知道对方在做些什么事情。这个也是神要我们专心爱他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表达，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表示。我们真的渴望知道神要什么吗？我们真的渴望每一天来到神的面前更多的来亲近神吗？我们真的渴望去做到神期望我们做到的吗？我们有没有爱神爱到我们每天如果没有来到神的面前，我们的心就何等的思念我们的神？弟兄姐妹，我们真的要这么样这么样的爱神？最近看到一个教会的一个牧者常常挑战他的弟兄姐妹，他说你每天要在神的面前，你至少要有半个小时的祷告，你就每天至少半个小时的祷告，在那个半个小时的祷告持续不断的这样子的一个操练，你会看见你的生命会有很大的突破跟更新。可是弟兄姐妹，我必须要说，我们很多弟兄姐妹，我们一天在神的面前，我们读经加祷告的时间可能都没有到半个小时。我常想，我们在神的面前亲近神的时间一天都不到半个小时，我们怎么能够有足够的力量跟恩典跟祝福去面对我们生命当中这么多的挑战呢？弟兄姐妹，鼓励大家，挑战大家，我们从现在开始，我跟神说，我每天我至少半个小时在你面前，我祷告，我亲近神，我紧紧地抓住神，我仰望神，我等候神，我渴慕神。弟兄姐妹，可以做得到吗？你可以跟你旁边人说我做得到。好，可以跟你旁边人说我做得到。我们的神天天时时刻刻的在看顾着我们，他的眼目从来没有离开过我们。
我们只是半个小时在神的面前，求神帮助我们。我想我们东海教会的弟兄姐妹，如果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每一天能够半个小时在神的面前祷告，读神的话语，我相信我们的教会会带来很大的祝福。我们愿不愿意这样的经历？求神帮助我们。所以在这边讲到一个真正领受神保守应许的人，是一个真实爱慕神、渴慕神的人。那我们看见这样的一个渴慕、这样的爱，也描写着将一个东西用绳子紧紧的维系起来。所以这也反映出一个专心爱神的人，跟神之间有一个很紧密的关系，在心思意念当中常常的挂念神，一切的言行都是以神为中心。真的期待我们有这样的一个很真实的这样的一个恋慕神、爱慕神的一个生命的表现。所以这边我们不仅是恋慕神，我们更是要认识神的名。认识神的名也表示我们对神的信靠、对神的爱慕跟他有密切的关系，甚至向神表达我们的效忠跟顺服的一个态度。所以这边讲到他恋慕我、他认识我的名当中有一个同等的意念，对神带出一份专心一意的这样子的一个爱，因着这样子的一个态度带来一个相应的结果。神就说，我必搭救他，我必保护他，他必居住在神的里面，得着安妥，得着平安。就如同耶稣应许，凡信靠他的人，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把自己的平安赐给你们，我给你们的不像世界所给的。所以一个真实领受神保守的应许的人，必定是一个真实爱慕神、认识神名的人。第二个就是我们来看到，能够真实领受神应许的人，是一个真实求告神的人。这边我们看到这个诗人来到神的面前，他真实的求告神。求告神表示他真的认识这位神，他信靠这位神，他与神更加的亲密，对神一种渴慕、喜悦跟钟爱。在他的心智、在他的心灵跟他的情感上面，他深深的来爱慕这位神。他知道这位神是他的帮助，是他的力量，他愿意来到神的面前真实的来求告他。很多时候当我们面对到我们生命当中挑战，我们第一个时候的思考，我们往往想到的是更多的专业的帮助。但是我想我们在顺序上面，我们可不可以有一个调整，我们先来到神的面前，我们求告神，我们来经历这位神。我相信当我们愿意这样的勇敢来到神的面前来经历，你真的会经历一个你过去生命当中从来未曾经历的祝福，跟一个你从未看见过的一个画面。真实的来到神面前来求告他，这样的人不是只有困难才来到神的面前，而是时时刻刻的来依靠神。最近听到一个见证，一个弟兄他被医生宣告他就是罹患了末期的癌症啊，那医生说在做怎么样的治疗都没有用。后来他跟他的家人商量之后呢，他就决定就是不做任何积极的治疗，他就每一天他就开始做一件事情，他的家的电视所有的频道全部关起来，只剩下一个频道叫好消息频道。他每一天他就是敬拜神，每一天他就是祷告读经，他唯一去的地方就是教会。他选择在他的生命的最后的这一段的时间里面，他把这些所有的时间摆在上帝的面前。后来神也在这个生命当中做了很奇妙的工作，神也让他经历了很大很大的一个医治的一个见证，一个医治的恩典。我想我们真的在神的面前，我们真实的有这样的一个生命的一个摆上，那我们不只是在困难的时候来到神的面前，而是时刻来到主的面前。来到主的面前，我们住在至高者的隐秘处，将至高者当作我们的居所，藏在神的里面。虽然我们的困难挑战没有间断，但我们仍然可以随时随地的赞美神，来经历神的保守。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看见神给我们这样的一个很宝贵的应许，但是我们要怎么样来支取这样的应许？我们要真实的爱慕、渴慕我们的神，认识我们的神，还有我们要真实的求告神的名，将你生命当中更多的时间奉献给神，更多的时间摆在神的面前，更多的爱神，更多的来依靠神。最后我们也一起来思考，
在这样的一个应许的当中，让我们真实的经历我们的神是一位说到做到的神。神保守的应许，他所说的他必然成就。所以我很喜欢跟弟兄姐妹分享，我说我们的神是一位说到做到的神，他说的他必然成就。神的应许有他的名字作为保证，因为在十四节这边讲到说，因为他知道我的名，我要把他安置在高处。所以在这个诗篇里面多次提到神的名，讲到他是至高者，他是全能者，他是耶和华，他是避难所，他也是山寨。这些名字都让我们更进一步的认识神的属性。一个真实投靠神的人，在经历神的名字的意义。所以神怎么样？他不能浪得虚名。我们真实认识他的名，他就要让我们来经历他的名所带来的这样的一个能力跟恩典。每一个信靠神的人，我们都能够因着神的名来经历神的祝福。所以神的子民，凡是属于他名下的人，神都要为他自己的名带领我们经过死荫的幽谷，为他自己的名引导我们走生命的义路。所以这边我们看见神的名就是他的应许的很重要的保证，我们要真实的认识我们神的名。另外一方面，神应许的保证在于他的誓言。每一句神说的话就像他的誓言一样，是不会改变的。我们真的感谢我们的神，我们的神不但是有能力可以做到的神，他更是一位他说了他就会做到的神。神对于忠贞诚恳信靠他的人，神给他五个方面非常宝贵的应许。我想把这五个应许跟弟兄姐妹来分享，或许当中有些是你现在生命当中正在经历的，是你所需要的。抓住神的话，抓住神的应许，求告神的名，我真的相信神要在你的生命当中要成就他奇妙的作为。第一个神宝贵的应许，就是对于忠贞信靠他的人，神说我必应允他。我们知道在我们人生所走的路，真的有许多时候，很多的一些的问题困难都在我们不预期的时候临到我们的生命。但是一个很大的恩典，就是我们随时可以跟我们的神来倾诉我们生命当中许许多多的困难。神说你不只是可以跟我求，神说我必应允你，这是一个非常绝对的保证。带到神的面前向主求，主说我必应允你。第二个神给我们的一个应许，就是我必与他同在，在患难当中我必与他同在。我想这一个应许的宝贵，就是当我们面对各样的忧患困难之些，上帝已经表示他与这些属于他的人同在一起。不是我们遇到困难神才同在，我们还没遇到困难，神已经应许他与我们同在。他在我们生命当中，他不断地为我们开道路，让我们生命有路可以走，在这可行的路上来经历神的应许保护跟同在。所以神说我必与他同在，在患难当中，这给我们一个很大的安慰跟保证，我必与你同在。第三个神说我必拯救他，要使他得到尊荣。第三个神说我必使他得享长寿，让他经历神更大的更超越的一个祝福，让我们能够经历神给我们这样的年岁，让我们可以更多的来见证我们的神，更多的让我们的生命有更多的故事可以诉说在许多人的生命当中。最后一个应许，他讲到向他显明我的救恩，要我们深深的尝到神救恩的滋味。弟兄姐妹，这五个应许或许是你现在生命当中你所期待的，愿神今天借着这个信息亲自的对你说话，帮助你。弟兄姐妹，我们的神是可以去经历的神，紧紧的抓住他，他的应许永不改变，他要将这些宝贵的应许赐给凡爱慕他并求告他名的人。你渴望得到这样的应许吗？我们今天仍然活在一个充满忧虑跟不安的一个生活当中，
但是我真的深愿每一个弟兄姐妹都经历投靠在神的名下的那一份平安稳妥，将至高者作为居所，住在全能者的印下，当神成为我们的避难所，真实的享受在主里面的平安喜乐。所以在这里，在主里祝福我们在座的每一位弟兄姐妹，让我们真实领受神的平安，真正的住在至高者的居所，住在全能者的印下。不管你现在面对什么样的生命的难处，来到神的面前，依靠神，仰望神，经历神，我相信神让你的生命有一个生命的故事可以讲。愿我们每一个人都有更多的生命的故事可以讲。我们一起祷告。天父，我们谢谢你的恩典，主啊，借着今天的信息再次的帮助也安慰许多的弟兄姐妹。天父，谢谢你，因为你应许我们，当遇到患难，我们可以来投靠你，投靠在这全能者的印下。天父，帮助我们，让我们真实的爱慕你，渴慕你，认识你，求告你，也让我们真实的经历你。神，愿你祝福我们在座的每一位弟兄姐妹，让我们真实的经历神你的恩典，带领他们经过生命的高山低谷，经过流泪谷，但他们的生命要成为泉源之地。主，让他们的生命有更多恩典的故事可以说，能够在众人的面前成为你的见证，成为你的出口。谢谢主带领我们今天有这样的一个信息的分享。神，愿你祝福在座的每一位弟兄姐妹。我们这样祷告感谢祈求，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们。